害，讲的话是真新工啦吼，因为咱有甲算过人机比就是24啦吼，所以一台机器用伫咧24个人工啦吼，因为咱知影咱传统的你挂爱挂电啊，佮来拔啊，这个工课是足大的一个工课。啊，阮这个引进这个意大利这台机器吼，伫迄个医馆内所在种的时阵，满拢无只像咱只管吼，啊，所以咱即摆拔两束，啊，所以阮的同仁爱去改进，会变做我都两束做伙拔。啊，拔个，阮有去实地去试验吼，咱有农民有反映讲，拔个上大束吼，伊也摆要叶无好叶，所以阮会用调整吼，调整就是讲伊拔个大细，会用适合咱即摆惯性的迄个做法啦吼。啊，今仔日来开这个观摩会，就是讲，阮会连续开三场的观摩会吼，或者咱的农友先进吼，来看这个机器有够有啥物会用改进的所在啦吼。啊，但是我是感觉基本上已经踏入迄个成功的第一步吼，因为这迄个拔个迄个速度啦。啊，迄个后摆拍了，迄个效果会真好啦吼。啊，即马就是讲，较来阮就是会宣导讲，安怎配合咱机械的采收吼，咱的栽培管理要安怎去做改变。因为咱即马种的谷，甲咱传统的谷有较宽淡薄啊。咱传统有诶拢种摆谷，啊，咱即马就是讲爱四尺吼，到120公分的即个细宽吼，来收即个效率会较好。啊，所以讲咱即马就是讲，咱的种植度哦愈悬的时阵，你机械采收的效率愈好，啊，咱个田间会愈来愈少安尼啦。所以讲用这个栽培方式去改变。啊，阮同事嘛研究讲，阿边那加冻田吼，就是吼，这个花加去田吼，去田会成熟度会更加一致吼，会产生上侪迄个变化吼。啊，所以这是去做。啊，阮即马同事继续咧研究，就是讲看后摆我着机械去做采收吼，就是长，你啊熟个时阵吼，迄个硬袂劈开，啊袂劈开个时，咱到时用地横面囥较大了。加水稻同款吼，一次采收，就用一届总啊收起来，兼迄个用发芽啦吼。但是这个工课可能要过一段时间，但是目前还用这台机器吼，对我都发表迄个新工的。四车啊！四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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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四